我们来对程式设计的秘辛这个单元做一个总结。那在程式设计的秘辛，我们讲了使用程式语言来开发程式，主要的目的是让我们的程式来驱动我们的电脑做事情。但是呢，程式如何驱动电脑来做事情呢？基本上主要可以透过这几个步骤来看，就是我们必须把资料输入到电脑内，而且呢，透过程式来处理我们的输入资料，最后再做一个输出。之后我们会用所谓的 IPO 的方式来讲解程式的处理。但是呢，在程式设计过程中我们需要有一些资料需要暂时的储存下来，或者是输入输出的资料都要做一个保留。所以呢，我们也会有一个 data 的部分，我们的程式的设计过程就会变成所谓的 IOPD。那之后我们都用所谓的 IOPD 来讲解我们各个程式的设计。那除了刚刚所讲的程式驱动电脑以及程式中的变数之外，我们的程式设计中有所谓的3大基本架构：循序、选择、重复。那这3个的 turn 我们出现的次数非常的多。那在循序的部分呢，我们是用一步一脚印的方式来说明，它是依序一步一步的一个顺序的来执行我们的程式的指令或者是动作。那选择的话，我们用所谓的向左走、向右走。那我们举了天气的例子，天气预报。如果今天天气预报会下雨，我们就带雨具，否则的话就是戴遮阳帽。我们的重复的话，我们利用抛长跑10圈，就是同样的一个动作做了很多次。那所以呢，这3大基本架构，循序、选择、重复，在我们的程式里面都是一而再、再而三的出现，这是我们程式设计的最重要的3个部分。那为了让各位了解我们的这3个部分，循序、选择跟重复的话，我们使用 Google Broccoli Game 的关卡来做一个练习。那我们练习的2个部分，一个是所谓的拼图以及迷宫。那最主要是迷宫这个部分，迷宫这个关卡里面有所谓的循序、选择、重复的各种组合，让各位来解决我们所谓的程式设计在思考怎么解决问题的一个手法以及方式。那以上是我们程式设计秘辛的单元。那这是我们相对应的参考资料。如果你想要对结构化的程式设计，刚所讲的循序、选择跟重复，你可以参考维基百科结构化的程式设计。那另外一个 Google 的 Broccoli 以及 Google Broccoli Game， 它的相对应网址列在上面。